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临时有约》，我是王林，与您有约。本节目致力于通过新闻热点化聊现实生活。近日，哈尔滨新增的感染者连续三天剧本杀，连夜全市做核酸，用一个人的行动轨迹改变了一座城市的生活轨迹，同时也让剧本杀火出了圈。很多人不禁感叹，年轻人的世界我们不懂。今天就带大家探秘剧本杀馆。首先，啥是剧本杀？简而言之，就是几个人围绕一个故事展开的逻辑推理游戏。打个比方啊，就是大伙就一个主题开个会。今天我来实景演绎一下剧本杀流程。首先呢，是选剧本选角色。那我选择的是六人古风推理本《声声慢》，我的角色呢是阿福。我们拿到了各自角色的剧本，经过换装走进场景，接下来将在主持人也就是 DM 的带领下研读剧本，完成任务。大家通过演绎剧情、交流发言、搜集线索，进而集体讨论、票选凶手。完整的剧本是在主持人手中，最终由他来揭晓谜团，大家恍然大悟，复盘真相。剧本杀玩家呢，一般是几人到十几人不等啊，消耗的时间的话是4到7小时期间，消费一般几十块到100多元。玩家在推理本中为了找出凶手吵得鸡头白脸，在情感本中体验聚散离合，哭得五了嚎风。剧本杀到底为啥杀疯了？从供给侧看，剧本杀作为新兴文化产业已经形成了完整的产业链。从需求侧看，剧本杀是全新的娱乐社交方式，年轻人借此逃离现实生活，在故事中体验各自不同的人生。每个故事都有三个版本，你的版本、我的版本和事实。对于剧本杀众说纷纭，有人是戏精上身，有人是吃瓜群众。作为第一次体验剧本杀的我，有两个观点。第一，是在不给自己添麻烦的情况下保持清醒，适时适度。耗时耗力的剧本杀是虚拟人生，你窗外的风景和脚下的路才是现实生活。第二，在不给别人添麻烦的情况下，可以自由选择爱好。疫情防控当前，多人线下剧本杀是增加聚集的风险行为。这位确诊患者没有想到，剧本的最终结局是给大家添了麻烦。等疫情过去，杀不杀随你。就像 disco、KTV、溜旱冰等等，不同年代的年轻人有不同的娱乐和社交方式。人生就是一个丰富体验、探索未知的过程，尝试新鲜事物，接纳与众不同，才能让我们保持年轻心态。从剧本杀到疫情杀，你扮演了什么角色？我们战役的初心是众志成城抗击病毒，而不是以流调轨迹品评他人生活，甚至迁怒一个行业。毕竟在人生的剧本中，谁知道下一秒自己会抽到什么角色。以上就是本期临时有约，我是王林，下期再约。